一整片鹰架向外倾斜倒塌，全靠一根路灯在撑。鹰架的钢架扭曲，帆布翻飞，画面十分惊险。太大了，都太大了。对，没有人受伤，没有人作业，电线杆挡住了。事情发生在台中市西屯区东大路上，台中荣总外围，由于医疗大楼建筑已经使用30多年，正准备要进行除锈工程，但才刚刚完成鹰架，还没开始施工，就直接被强风吹倒。现在还没进行开工作业，只是在搭鹰架。那因为厂商这一般鹰架的搭法跟我们这个地点有很强势的一个落山风，还有在大楼底下。气象署观测资料显示，台中西屯区1号瞬间阵风5级。台中荣总指出，疑似是承包厂商没有相关经验，不知道附近冬季落山风风力强劲，没有将鹰架加强固定，才会导致鹰架不堪强风吹起倾倒。警方到场后拉起封锁线，避免人车靠近。厂商也紧急派出吊车处理倒塌鹰架。整起事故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而荣总后续也将依合约向承包厂商追究相关责任。